来修个山东林工952，老板说排气尾管冒蓝烟。世界！先把增压器进回油管拆掉。再拆增压器跟排气管连接螺丝，拆掉进气胶管，这样就可以把增压器取下来啦。新的是维柴原厂线，把垫子清理干净，准备上新的增压器。朋友们看着是不是很简单？把消声器排气尾管装上就可以打火啦。再次让增压器先上油，开始干活啦。驾驶员开车上新病床。Nice。喜欢就点个关注呗。